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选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时守一，武器朝元以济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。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圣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是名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感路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逃。是龙及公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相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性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吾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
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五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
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姓女子赵朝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将上以上诵经诵功德经功，德回向于澎湖玉石前贤，回向于回向澎湖玉玉石前贤，前贤，恳叩祈求恳叩祈求祈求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弥勒祖师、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南海佛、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主，悲做主，愿澎湖玉石前贤往生弥勒净土，愿洪湖玉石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回归怀抱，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愿勒生弥勒净净土中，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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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淑萍讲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有请了前贤，晚安，晚安，感恩感恩。组长晚安，点传师晚安，感恩感恩。领任晚安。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张前贤晚安，钟前贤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张前贤晚安。